谢谢你，没关系。我今天教了很多人。哎，来来来，我专门让人去了这个蟹口黄，特别好吃，这个绝对绝冠上海。哎，你们都过来尝一尝，每个人都有。来来来，这个分一下，分一下。哎，过来过来，好不好吃啊？可以的啊，我觉得这家餐厅还不错的。哎，这个还有一份，还有一份。哎，拿着，没吃过，谢谢。哎，你那个尝尝。 我进决赛了，李迅。啊，这次真的特别感谢你啊！嗯，谢谢。没事。这次多亏你了，真的谢谢你。没事。你就是朱韵吧？啊，我听老高说你也是南湖大学基地的主力。哎，我俩加个微信吧。 前几天老高还给我演示你们这个蓝关 App 的那个源代码，源代码写的简洁又精准，你们不参加这个比赛真的是有点可惜了。不过参加这个比赛也是一肚子气。什么意思？有些选手啊，为了个比赛挖门盗洞呢，也真是让人长见识了。你是说你师哥吧？他简直就是信科大信院之耻。 之前我们学校就在传，他的导师和赞助商有过合作，知道他们最近新成立了工作室，提前就把几个题目已经拿到手了，自己做的差不多呢，再分出一部分给学生来做，又卖专利又证名次，真是不佩服都不行。荣获特别关注奖的方志敬同学上台和我一起摁下水晶球。 你师哥不会是我们今天在台上碰到的那个吧？不然呢？就是他，方志敬。你说谁？师妹，怎么吃饭不叫我？你哪有时间跟我们吃饭呀？朱韵。 还真是你啊！我就记得你在南湖大学，不是？你怎么来我们学校不跟我说一声呢？啊，让我这个老同学好好谢念地主之谊啊！怎么，不认识我了？我方志敬。好久不见，方志敬。哎，你也来参加比赛啊？没在名单上看见你名字，被淘汰了。 真是搞笑，人家都能够做出蓝关 App， 不能参加决赛。那你一定就是李寻了。你好，久仰大名，我是方志敬。你们那个蓝关，哎呀，做的确实不错，就是时不时还会有一些卡顿。 要是再能流畅一点就更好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毕竟你们才大一嘛，有点短板很正常的。正常，毕竟日活比预估多了10倍，服务器还需要升级。嗯。